人类吃碳历史悠久，早在400多年前，明代李时珍著《本草纲目》中火不炭火一节中就曾提到，在午吞金、银、铜、铁入腹时，用木炭烧红，趁热锤成细末，煎汤喝下。多年前，韩国热播剧《大长今》将白炭加入菜品，烹饪出美味可口宫廷饮食。近现代日本更是将碳的食用价值发挥到极致，碳蛋糕、碳冰激凌等等风靡一时。台湾复制了日本模式，大受欢迎。中国食品安全国家标准食品添加剂使用标准下称标准规定，植物炭黑可作为着色剂用于糖果、大米制品、小麦粉制品、糕点、饼干生产加工。入口之时不可有误，能吃的碳必须保证天然、纯净、无毒，经过原料认证、生产验证、产品认证，例如日本是 JAS 认证，台湾是 CAS 验证等等。中国鹤鸣山道教发源地，拥有无污染的竹木林与传承千年的传统窑烧制炭精炼工艺，也就唐朝的时候传到日本的白炭技术。日本出名的倍长炭同款，可加工出出口日本、台湾、欧美的高纯度食品及植物基炭、医药及活性炭等高品质炭，接受高端定制。